镜头前这呆头呆脑的鸟，一看就是个大聪明。它是有着蓝色大脚丫的蓝脚尖鸟，是一种大型的热带海鸟，生活于中美及南美洲的西海岸，玩的是纯正的西海岸。这货的蓝色脚丫不是上的油漆，也不是去做客穿的脚套，而是跟它爱捕食沙丁鱼有关。由于沙丁鱼的体内含有一种特殊的类胡萝卜素，在蓝脚尖鸟体内会形成一种特殊的蛋白质结构，使得蓝脚尖鸟的脚变蓝。捕食技巧越高的蓝脚尖鸟，吃的越多，脚丫子的蓝色越亮，它就是这附近最亮的鸟仔。拥有最炫的蓝色大脚丫，越容易受到异性的青睐，拥有优先择偶权。毕竟亮眼的蓝色很好的证明了自己的身体素质。这货不光是外表蠢萌，捕鱼方式也很沙雕。蓝脚尖鸟在捕食的时候，会在半空收拢双翅，头部朝下，以接近100公里的时速冲向大海，利用入水时的声响震晕附近的游鱼，然后它就会潜入海里，吃掉猛圈状态的鱼。头不是一般的铁，鱼也没想到自己好好的在水里游，会跟傻鸟发生交通事故。当然，如果底下游的是海龟，结局或许就不一样了。这种沙雕的捕食方式，虽然场面十分的震撼，却很容易发生各种意外，角度稍有偏差，可能就会导致脖子折断，所以它们的脖子进化的十分粗大。蓝脚尖鸟大部分都是一夫一妻到终生，当然也有个别渣鸟比较滥情。在繁殖期时，雄性鸟向雌性求偶的时候，会以各种姿势来炫耀自己的蓝色大脚丫，每一秒都是戏，场面就挺魔幻的。